本集是由蔚蓝星球赞助播出。Hello， 大家好，我是威力。那 Mac Mini 呢，大概是近几年来 CP 值最高的 Apple 产品了。它效能强又省电，还可以搭配使用自己喜欢的键盘、滑鼠，还有萤幕。那也不用照顾它的电池健康度。Apple Care Plus 又便宜，更不用说你平常没有在用的时候呢，可以变成简易的 NAS， 方便你在任何的地方、任何的时候取用里面的资料。那也可以变成智慧家庭中枢，把不支援 HomeKit 的装置直接加到苹果的家庭里面。那还可以自己加一个云端的照片图库，就不用另外花钱订阅 iCloud 或是 Google Drive 了。那这些功能呢，我之前都有拍过影片跟大家分享。那有兴趣的朋友可以点一下下面说明栏里面的连结回去复习一下。然后讲了那么多的 Mac Mini 的优点呢，那它有缺点吗？那我觉得还真的没有啊。但真的要鸡蛋里挑骨头的话，我觉得是偶尔需要外出工作的时候，它不是那么方便。毕竟它没有电池，也没有萤幕嘛。那找电源相对就简单一点。那没有萤幕的话要怎么办？总不可能背32寸的萤幕出门，对吧？但我想呢，身为一个专业的苹果迷有一台 iPad 在身边也是理所当然的。大家要知道 iPad 本身那一块萤幕，它色彩的准确度、它的亮度还有它的解析度都是顶级的水准。那市面上很多标榜轻便的外接萤幕呢，那个画质跟色彩表现通常是惨不忍睹的。那既然我们都已经花钱买了这么棒的 iPad， 不拿它来做萤幕实在太可惜了。所以今天这支影片呢，我想跟大家分享4种方式，让 iPad 可以直接变成 Mac Mini 的外接萤幕，然后再以身为长期使用这些方式的使用者，给大家一个最中肯的深度使用心得。那看完之后呢，你应该会知道哪一种方式比较适合你。好，那我们就开始吧。可以让 iPad 变成 Mac Mini 的外接萤幕的方法经过我长期的实测，最好用的有4种。那第一种呢，就是 Sidecar 并行，这是我自己最喜欢也最常用的方式。那并行呢，是 macOS 内建的功能，所以是完全免费的，而且只要把 WiFi 跟蓝牙打开就好，没有连线到网络也没有关系，它不需要有网络就可以用了。那我们可以进到设定、显示器，按右下角的加号，就可以看到我们自己的 iPad， 然后点下去呢 ，iPad 就会直接变成 Mac 的延伸萤幕了。那不过依照苹果的设计呢，并行这个功能只可以让 iPad 变成是 Mac 的第2台萤幕，也就是说呢，在 Mac Mini 连接 iPad 的情况下，只要把主萤幕拔掉的话，那 iPad 也会跟着断掉，因为它只能做第2个萤幕，不能当做主萤幕。所以我们需要在 Mac 上面安装 Better Display 这个 App 来建立一个虚拟的萤幕，让 macOS 以为我们已经有接了一个萤幕了。那这样就可以在没有实体外接萤幕的情况下，开启并行这个功能，让 iPad 可以变成 Mac 唯一的外接萤幕。那接下来呢，只要在 iPad 上面设定可以呼叫 Mac 去自动执行并行的这个捷径，我们就可以把 Mac Mini 带出门用了，超级方便的。那如果不知道怎么设定的话呢，可以参考一下我们的会员影片，里面有非常详细的步骤教学，只要照着做，绝对可以成功。以后就算是要去山里露营，也可以带着的 Mac Mini 出门用了。那电源呢？你说什么？那电源呢？怕没有电源吗？别担心，我快用这一台 Bluetooth 电吉拉。外出露营也想带上各种家电吗？现在就让 Bluetooth 电吉拉成为你的高输出、大容量、超快充的电力怪兽。插上插座，按下开关，就能提供高达1800瓦的输出，帮将近90%的家电即时供电。吹风机小意思，电磁炉简单啦。除冷器炸锅也是小菜一碟。它还首创大力士模式，解锁最高2700瓦，临时需要更高的瓦数，电吉拉也撑得住。它也具备1440瓦时的大容量，相当于20小时的小冰箱，21次的快煮壶与61小时的电风扇，搭配4组 AC 与1组 DC 插座，以及5个 USB 和1个无线充电器。露营在外，全家都能享受满满电力。插上电不到1小时，回电80%，只要80分钟就能快速充满。电吉拉也是断电救星，台灯、电扇、咖啡机、微波炉都能轻松应付。平常没在用，它还是你的 UPS 系统，只要一断电，马上以0.02秒的速度瞬间供电。不管是电脑还是游戏机，都能从容存档再关机。再搭配手机 App 监测用电、切换模式，全都一手掌握，更安心。出门旅行、平时在家，电吉拉都能给你高输出、大容量、超快充的用电体验。现在就用下方的链接，将这只电力怪兽带回家吧。那并行这个方式，因为是内建的功能，所以最能发挥 iPad 萤幕原生的性能。它的画质是最好的，颜色也是最漂亮的，而且无线就可以使用，延迟也非常低，大概就是16毫秒左右而已。如果接上线的话，延迟可以再更低一点点。那还可以顺便帮 iPad 充电，所以要拿来剪片、调色、修图，甚至是打电动都没有问题，可以说是最好的选择。真要说的话，它唯一的缺点就是并行这个功能呢，它不支援 iPad Magic Keyboard 上面的触控板，这个很奇怪，不知道为什么。Magic Keyboard 上面的键盘是可以用的哦，但触控板就是不行。所以如果想要搭配 iPad Magic Keyboard 使用的话，那就得另外再准备一支滑鼠。
但不管怎么样，并行还是我觉得最适合多数人的方案，因为它是完全内建的功能，而且是完全免费的，大家一定要试试看。好，第二种方式是最简单的，就是影像截取卡。那只要是这一种支援 UVC 协议的 HDMI 转 USB-C 的截取卡都可以，我们直接插上去，然后打开任何有支援 UVC 装置的 App， 就可以让 iPad 直接变成 Mac 的外接萤幕，不需要做其他的设定。那它最大的优点呢，就是稳定，因为它是透过 HDMI 转 USB-C 这种实体的线路去做影像的讯号传输，相容性非常高。那一般的 1080p 的截取卡大概就是台币500块左右就有，如果是 4K 解析度的话，就稍微贵一点点，大概1500块左右可以搞定。那不过它输入的影像讯号比例呢，就是一般萤幕的16:9，所以在 iPad 上面看上下就会有黑边。那如果想要转成 iPad 萤幕比例的话呢，就要靠前面有提过的 Better Display 这个 App 去修改成合适的大小。那我自己觉得 1080p 的解析度在 iPad Pro 13寸上面还是有点糊的，所以如果想要用影像截取卡这个方式，那建议最好选择 4K 的版本会比较好。另外呢，因为它是单纯用有线传输的方式，把 Mac 的影像讯号送到 iPad 上面去嘛，所以 iPad 的 Magic Keyboard 就没有办法用了。如果你有带出门的需求，就必须要另外准备键盘跟滑鼠了。第三种是我觉得最方便的方式 Luna Display。Luna Display 呢，就是这一个像随身碟一样的小装置，你只要在 iPad 跟 Mac 上面各自安装好它的 App， 然后把它插在 Mac Mini 的 USB-C 孔上面，就可以让 iPad 自动连接 Mac， 然后变成 Mac 的外接萤幕。它的运作方式是让 macOS 认为这个 USB-C 的装置是一个外接的萤幕，然后透过硬体加速的方式呢，把画面传送到 iPad 的 Luna Display App 里面。那所以不管你是用有线还是用无线都可以连接，而且就算是在没有 WiFi 的网络环境里面一样是可以用的。但是无线的连接的表现呢，不是很稳定，有的时候状况不好的话，拖拉视窗还会变成马赛克，所以我都会直接接一条传输线，反正这样就可以顺便帮 iPad 充电嘛。那这样子用有线连接的话，它的延迟会很低哦，大概是16、17毫秒左右，跟内建的那个并行功能表现差不多，都是最好的那个等级。那另外呢 ，Luna Display 还可以完整支援 iPad Magic Keyboard， 不管是键盘还是触控板都有支援，你出门不用另外再准备键盘跟滑鼠，非常方便。更厉害的是，它也可以把 iPad 变成一台真正的触控萤幕，让你可以直接用手指在 iPad 萤幕上面操作 macOS。也就是说呢，如果你现在用 Luna Display 再加上 iPad Pro 的话，应该就可以算是抢先体验今年年底才会推出的那一台有支援触控萤幕的 OLED 的 MacBook Pro 了。好，那 Luna Display 什么都好，但是价格就是稍微高了一点。官方的定价是89.99美金，换算台币大概要3000块左右，不算便宜。但它的方便性呢、支援度呢跟流畅感都是最好的那个等级。好，第四种方式就是 Jump Desktop， 这个方式跟前面3种也不太一样啊，它并不是把 iPad 当成是 Mac 的外接萤幕，而是透过远端桌面协议来控制 Mac。那 Jump Desktop 呢，是目前 iPad 上面评价最高的远端工具之一，也是我自己用了觉得很顺手的远端工具。它最大的优势呢，就是可以把 Mac Mini 放在家里或者办公室里面，你只要插上电源，开着机，连着网路，然后打开 Jump Desktop 的 App， 就可以在任何有网路的地方，透过 iPad 直接连回去操作你的 Mac。它跟 Luna Display 一样，对 iPad 的 Magic Keyboard 跟触控板的支援度非常高，各种手势啦、右键点击啦都模拟的非常不错。那它还支援声音的串流，所以如果你是人在外面连回去用你的 Mac， 还是可以从 iPad 喇叭直接听到 Mac 播放出来的声音。那不过呢，远端桌面的限制也很明显，就是一定要有网路，而且是网路速度不快的话也不行哦。只要网路频宽不够，或是有延迟比较高的状况，那 iPad 的画面就会出现马赛克或是有卡顿的感。我们工作室的网路是中华电信的，下载是 1G， 那上传是600M， 这算是还不错的网路速度哦。那应该比一般的家用环境再好一点。那在这种情况下测试呢，延迟大概是在35毫秒左右，画面的流畅度还算不错，使用上没有什么问题。不过如果你是在网络环境差一点的地方，那延迟可能就会飙到100毫秒以上了，然后画面的解析度啦跟色彩表现都会变得比较差。所以如果你是要剪辑高画质的影片，或是要玩游戏，或是如果你对色彩的要求很高，那远端桌面可能不是首选。所以如果我真的需要外出剪片调色的话，那我就会带 Mac Mini 出门，然后用并行或者是用 Luna Display 这种延迟最低的连线方式。但如果出门只是会做一点简单的文书工作，那我就会只带 iPad 跟 Magic Keyboard， 轻薄简单又方便，反正有需要的话我们再 Jump 回工作室的 Mac 就好。简单来说，我觉得 Jump Desktop 就是一个最有弹性的备用方案。反正 iPad 版的价格也不贵，终身买断只要台币490。以远端桌面的连线品质来说呢，它的表现还不错， CP 值很高。好，终于把4种方式都讲完了，内容有点多，可能有点复杂，所以我帮大家整理了一张表格，包含了价格、连线方式，还有支不支援触控板这些，大家可以截图存起来。这里要提醒大家一个细节，除了这个 Jump Desktop 可以把 Mac 的声音直接传到 iPad 的喇叭以外呢，
那其他3个方案声音预设都是从 Mac Mini 的主机发出来的。所以如果你是在咖啡厅使用的话，记得蓝牙耳机是要连在 Mac Mini 上面，而不是 iPad 上面哦。另外呢，这4个方案目前都没有办法让你直接调用 iPad 前镜头来让 Mac 使用。所以如果你真的需要开视讯会议的话，那建议还是直接用 iPad 版的 App， 像是 Zoom 啦，或者是 Google Meet， 或是帮 Mac Mini 直接准备一颗网络摄影机。好，最后，身为一个长期在这些方案中切换的使用者，我直接给大家一个最中肯的购买建议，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对号入座。那第一就是如果你是追求 CP 值跟最高画质的人，不用想了，直接用 Sidecar 加 Better Display。那这个方法呢，虽然还是要额外带滑鼠，但是它是苹果内建的功能，色彩最准，延迟最低，而且重要的是它完全免费，请一定要试试看。那如果不会设定自动连线捷径，那记得去看我们的会员影片。好，第二，如果是想要追求一机化的完美体验，那 Luna Display 绝对是首选。它可以让你的 iPad 跟 Magic Keyboard 完整发挥所有的功能，而且还可以直接变成有触控萤幕的 MacBook， 那个爽感真的是不一样。第三，如果你只是偶尔需要远端办公的人，那就买一个 Jump Desktop 放着，它是最强的备案，价格又便宜，不用背 Mac Mini 出门，你只要网速够快，它就可以给你不错的体验。那影像截取卡呢，我自己是会准备一支放在包包里面啊，反正不太占空间，价格也不贵，你也不用设定，直接插上就可以用。重点是啊，它是唯一可以让你看到 Mac 启动选单的方式，当做关键时刻的救命稻草，我觉得是还蛮划算的。好了，这就是今天影片的所有内容，希望这一次的分享呢，可以帮大家把手上的 iPad 跟 Mac Mini 的价值发挥到最大。如果你觉得这部影片对你有帮助，记得帮我们按个赞，留个言，顺便热推一下，然后分享给所有买了 Mac Mini 却不知道怎么带出门的朋友吧。我是威利，我们下部影片见啦，拜拜。